好的，那我们接着要来试用看看我们貂蝉搭配上我们史莱姆的一个组合。来喽，这一对我相信非常有机会通关，而且它是非常平民的一个选择。如果说你们有这对的话，可以去试试看哦。那我们接下来到第一关，第一关呢，先带走左右两边的小怪们吧，因为他们会帮你转掉星珠，非常的讨厌。OK， 要花钱买朋友了，对啊，这个是我买来的朋友哎，我的史莱姆战友，他非常好，他可以帮我们转星珠，所以算是一个不错的朋友哦。怎么都有骷髅头啊，糟糕！不过这对回复力非常够啊，所以大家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应该没问题，再带走一只吧。差这么一点点了，差这么一点点了，我们革命换成功了。好，等一下，这样子可以。最喜欢大大了，谢谢，谢谢你。我愿意做阿红桑的朋友，哇，真是太感动了。今天感觉又多了好多好多朋友，无论是好的朋友或者坏的朋友，今天都交到好多，感觉是一个很丰收的一天呢。嗯，不错不错，好。那解决掉左右两边之后，剩中间我们可以来洗个技能了。那中了还是补血啊，先补好血量再说。combo， 好。可以慢慢打吧。两关技能差不多耶。对啊，我们技能其实也洗的差不多了，所以真的可以带走他了。好，早安阿红 ，Hello Hello。如果说你们是刚醒的朋友的话，该去吃早餐了。等一下我们关台之后一起去吃早餐好不好？第二关这边遇到的是哪一个呢？拼图盾。那我想用光珠来拼耶，因为光珠刚刚好剩五颗。对，说好用光珠拼的，怎么那么远啊？好啦，这样应该 OK。啊，我们这边要先叠一个菲尔卡，我们先叠菲尔卡，伤害高一点。那我们一样是把星珠先留下来好了。我叠到珠子了，不，糟糕了，太对了。我们一开始先叠那个贝瑞，所以可以先考虑不要削那个拼图盾里面的东西。那这样一来也是洗好我们的菲尔卡的技能，可以让它再次开动。再次开启，开动是什么？我是有这么饿是不是？直接已经想到我们等下早餐要吃什么了。我直接想说，两个也开动了，太饿啦，太饿啦，开太久啦。好，那一样也是可以慢慢打啦。其实这对伤害其实没有真的到很夸张，所以基本上可以慢慢的打它也没问题的。菲尔卡也是快要跳起来了，所以我们可以打他个一波了。好，可以。自从有找阿红早餐店的声音都变好了，真的假的？早餐店的老板还不懂那一波，对不对？我们用心良苦，原来你们终于看出来我在工商早餐店了吗？各地的早餐店。有没有赶快献上你们的抖内好吗？我都帮你们那么多了，对不对？该是时候回报啦。我们直播了这么久，大家终于发现我们的工商的内容了。哇，然后呢，我们这边要通关了。啊，终于，赞，通关吗？好，那我们来到第三关，我们这边要重新叠我们菲尔卡的伤害了。那叠一下，嘿，开下去。那我们今天光珠好多，哦，我们开史莱姆，哦，光珠真的超多的，不开玩笑。好，那你看到哪个珠子多，你就开哪一个身上就对了。只是我们不小心又削到那个水珠了啦，真糟糕。好，接着开这个，持续提升伤害。然后我觉得先来开个这个貂蝉好了。好，然后我们要转石 combo， 拜托，一定要转到石 combo。别闹了，我又没有转到十 combo 了，是不是？真的是只要转到六 combo， 伤心，蓝瘦香菇啊，这边不行了，
开个爆发了，一定要来开个爆发了，看看可不可以开，可不可以？好，然后开龙科，没办法，一定要开了。这对伤害真伤好像很不够哎，怎么办？如果有貂蝉，该有多好，副队长。这个挑战真的有点，我知道我刚才如果转十 combo 该有多好。该有多好！要统摄记得吃早餐啊！用生命帮早餐店工伤，感觉有点亏啊。对啊，真的感觉有点亏，而且这些伤害好低哦。怎么这样？第四关，好，这边左边、右边先打吧。然后有真伤这样子，我觉得应该是够，应该是可以带走。尽量做单体攻击啦。哦、有哎、欸，有做到单体攻击，好棒哦，赞！刚刚好，太好了，袭击能，袭击能直接用到啊！这对能够感觉也是很不可思议哎、欸，嗯，感觉要一点运气的说，好，然后。看那关都打成那样了，真的可以通关吗？这一队，哎、欸，我一个闪神，等一下，我一个闪神，没关系，不要浪费大家时间，我们直接来吃。OK， 我一个闪神，抱歉，这个绝对是我的手误的问题啊！我在边看关卡资讯，边想说之后要怎么打。不过我想应该是可以通关的嘛，这一队应该是没问题。不过我看真的闪神了，糟糕，真的是很糟糕哎、欸！啊，惨惨惨！抱歉抱歉。OK， 这边其实认真打的话都不会死掉的说，太惨啦！我没想说这边很轻松，可以慢慢打的说。好，盖就大家就当做什么都没看到吧，因为盖那个也不是很重要。超级网神，对，真的。哎、欸，他怎么可以跟成这样啊？太夸张了吧？是更新。好，可以过喽，没问题。我来到第五关，大黄神，超级网神。好，我们先开个菲尔卡叠下伤害，因为我估计这边好像应该也会打很久，嗯，应该是会打蛮久的，所以我这边先来叠个伤害。哦，这个消的不错，可以。刚才闪神真的太夸张了，太扯啦！啊，有骷髅头是不是？没问题的，补回来给你看。两组星珠应该够吧？哦，他。用那个很尴尬的位置，没事，回回看。好，这样子没有问题。需要跑力打是还好吧？好，可以。慢慢打，慢慢打，慢慢打。OK。这边就是尽量就是还好，可以。哇、啊，天降星珠太棒了！如果真的卡星的话，就是有各种保命的可以救你，完全没问题。比如说我们的史莱姆，非常的棒。可是这边暗珠好像有点风化的有点多哎，这风化符石都不是很好消哎，有点惨。好，我来算一下那个好了，就是我们一组星珠可以回多少？好，这边一组星珠五 combo 回了8800，感觉还蛮不错的。对啊，应该可以一直回得回来。好，所以因为我们慢慢打其实就可以了。那么菲尔卡也快要跳起来喽，可以跳起来了，真没有星珠，也太惨了吧！好，我看看，菲尔卡要叠两层，好，先开这个。
然后我看一下，这边要带走他了吗？那我直接来转好了，把风化腐蚀先转掉。OK， 没问题。哎，那个没转掉，糟糕。喂，不是吧，大哥？好惨 ，Go！ 回回来先啊，应该没问题。他也太跟了吧，太会跟了吧，太有会跟了吧。那我们这边史莱姆又跳起来了。那接着呢，我们就是要来叠个菲尔卡伤害。然后先这个先就好了，希望不要打他，打得那么严重。哦，不不不不不，他死掉了。好，我决定再冒一次险，再冒一次险，看会不会回回的回来。一 combo， 不要天降啊！你先好，这个菲尔卡的伤害有跌到，赞赞，可以，接着开这个，然后直接来转。哇，这个转得很糟了，怎么办？只好再开个龙科，装个傻，打过去。平民队的传奇就要在这一刻写下他们的历史了。18570，带走他！我的。这一貂蝉都转的不是很好哎，带走了刚刚好，皇冠了，好，新珠变木珠，所以大家要紧密注意我们的木珠啊。那这一关其实压力算是最大的，因为这边没有减伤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就是维持住我们的 combo。维持住 combo 哦，九没问题。OK， 我的木珠还蛮重要的。好，这样子可以削到全部版面了。啊，千将，带走吧，差不多是时候了，带走他吧。这个每次都转得很好哎，真的有压力吗？好。可以再走啦，太神啦！那我们接着哦，菲尔卡跌跌跌跌跌跌跌，该跌了，该跌了。然后现在制造强化珠好了，水强，新强化珠，新珠是最重要的。没错，我们要在这边洗技能，王冠洗技能，我们这队就等于是临时通关了耶。好，开这个。两组新珠基本上应该是可以补得回来了，所以这边就慢慢的不要把全部新珠消掉，那我们慢慢补就好了。慢慢打，慢慢补，要通关啦，各位平民队的传奇。我们这边其实开不完了，所以很轻松。剩四回合，先开这个好了，我觉得水珠有点少。好。这个简直超稳的啊，这边就前面比较紧绷一点就是了。欢欢也跌下去是不是？我觉得剩下三回合，我们等一下貂蝉，我们等一下貂蝉好了，等一下貂蝉，对对对，应该是可以啊，等一下貂蝉，还是欢欢先跌，好，其实也没差了。那接着呢，再消两组。我觉得现在有点紧绷哎，现在好像有点紧绷，糟糕了！如果他给我下回合卡新珠，我就真的会翻脸。哇，只有五颗哎，五颗这样够吗？这是最拼运气的一个关一个时刻了，拜托回回来啊！哎，其实我觉得回得回来。六，哦，回来，完美，完美，完美，这个简直没问题。好，行，
是这队简直就是一只无限转心猪，完全就是临时通关的一个队伍啊！死了耶！我想说最后再补个貂蝉还是什么的。Yes， 完全平民队临时通关，准临时。临时的打法提供给大家，那有这队的话，不用去解一个成就，并且就是创造平民队的一些奇迹吧。耶、yeah ！解完成就了，太爽了！终于。